次真的杀到家门口了。吉林一哥们回到家中，躺在床上准备打开碎尸案放松一下，一看不如不看。视频中的房间布局和自己租住的简直一模一样，死者就死在他的卧室床边，翻个身两人都能面对面。墙上这块挥之不去的阴影就是死者被害的位置，吓得网友赶紧拿起抱枕寻求安慰。结果再看，他妈的，怀里的抱枕就是作案工具，之前一直盖在死者脸上，这下悬着的心终于死了。赶紧评论本人正在居住这间屋子。时间2024年7月22日，地点吉林省吉林市昌邑区。20岁的小帅刚刚下班回家，他和弟弟一起居住，工作了一天，好不容易躺上床，突然他瞬间乍起。原因他在浏览一起凶杀案时，发现视频中的冰箱、抱枕越看越眼熟，越看越相似，火速起床将自己家的格局一一拍下来。到厕所时，小帅的天都塌了。10年前，警方就是在这里发现的破案关键。2014年3月25日下午5点，警方接到报案，有人被杀了。伴随着呜尔呜尔呜尔的声音，警方闪现到案发现场，在2楼的卧室里发现一具女尸。我看房间虚掩，打开房门一看，当时躺在地上。我伸手试探了一下鼻息，该人已经死亡了。女尸的面部淤青，死因为机械性窒息死亡，头上盖有抱枕。据家人介绍，女子名叫小赵，上午接到电话有人租房，就匆匆忙忙离家而去，不想这竟成为最后一面。她身上的贵重金属物品和手机全部丢失。警方分析，这很有可能是一起抢劫杀人案。在现场洗手池中发现被害人打湿的背包，除去钥匙和零钱外，并无其他重要物品。无奈，警方转战右侧马桶。就是根据咱们的经验吧，有的是作案紧张，当时那个环境可能叫排便。通常人有3急，管天管地管不住拉屎放屁。警方试图在马桶中找到凶手的 DNA， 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大便没找到，找到一些碎纸片，这与使用的卫生纸不同，是办公用的 A4 纸。仔细辨认后，警方确认这是一份协议，但具体内容还要等待鉴定科复原。与此同时，警方在小区监控中发现女子身影。案发当天的上午9点钟，她与2名男子同时走入电梯，3人有过简单交流。下电梯后，3人走进房间，10分钟后又一同下楼出来。但在1个小时后，女子又领着2名男子回来，其中1人还撩了撩她尤为帅气逼人的发型。这次3人在屋内待了1个小时有余，再出来时，3人变为2人，女子消失不见，2人手里多了部手机。新鲜感使他们来回摆弄，而这时碎纸片的复原工作也已完成。经过拼凑，这是一份租房合同，双方的姓名和身份证都清晰可见。来吧，他逃他追，剩下的你们来讲。警方在一家旅馆内将2名凶手抓获，闪耀着后脑勺的男子名叫韩寒，另一名是他的表弟小军。2人是无业游民，游荡到吉林市时身上的钱都花光了，看到网上有人发布租赁信息，就动了歪心思，想要冒充租客将房主骗到房间实施抢劫。而独身一人又是弱女子的小赵就成为了他们的目标。2人装模作样签订租房合同，骗取小赵信任，带到房间后抢走他身上的金项链、手机和400元现金，之后一不做二不休，联手用抱枕将女人捂死，逃之夭夭。这就是所有的案发经过。案件是破获了，租房的小帅天也塌了。10年间，房主连盖在死者脸上的抱枕都不舍得更换，照样扔在大沙发上。床边的阴影再配上房间的死亡灯光，妥妥的凶宅。别人体验睡1晚上1万元，他每月到支付2000余元，属实汗流浃背了。